你这么敷衍呢？你就敷衍嘛，在乎好不好？我居然当真了。这叫在乎，不叫敷衍。那我告诉你，我许的什么愿望？你不用说，我知道。 我终于找到你了，你干嘛？流星，我不会再让你逃跑了。那你能不能先把你衣服整理好？不可能。真的，你看。